来看一下下雨天我和胖哥在饭店小聚，怒哈2瓶小酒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？下雨了，今天又来到了沙河镇，没什么事去看看胖哥忙不忙？雨下了一夜，到现在还没停。下雨天适合做很多事情，打扫卫生了。走啊，大哥。走啊。下雨天适合干什么？插气呗。插一。Let's go。今天还是老地方啊。还老地方呗，上回吃的呀，它也不弄。很好，山东老菜馆。到底一场秋雨一场寒啊，明天先凉。睡了。那位啊。哎，我做完了。哪个房间？1号房间。好。就这一啊，这个嘛。十里八村。十里八村。做到呗。做到。点菜啊。点菜。行，那这什么嘞？今天。山东菜馆01炒鸡来一个呗。然后那个猪头拼盘和下酒呗。行，猪大肠。金蝉爆蛋。金蝉爆蛋。那个煎饼卷大葱啊。行，山东菜。2个美女。我不好意思。给他发挥一下子。继续发挥呀。那俩人参谋点，参谋也行。来，美女上菜。快！红烧大肠，这是什么？煎饼卷大葱。爆炒花甲，还自带了酒水。开箱啊！开箱。继续。这酒还可以啊。入伙还不弄，后头啊。后头有吗？一人一个嘛。继续。必须的。来，大哥倒酒啊！动手啊！动手。今天还是上这个茶缸办事呗。迷你小茶缸。迷你小茶缸。上菜快！一下6个菜了都。好嘞，6个菜，倒酒啊！倒酒。满上。满上。痛快2小个。2小个。这一批。这一下。哎呀，酒香味一下出来了。哎呀，还是那么熟悉的味道。来，共同举杯，上去。来，6个菜啊！6个菜，动手。动手。哎呀，正好。酒还可以哈。还是那么熟悉的味道。来，弄块。弄。猪头肉拼盘。猪舌。炒鸡嘛，01炒鸡配花卷。这个是金蝉爆蛋是吧？弄一块啊。弄一块。哦，金蝉。还先吃金蝉，先吃鸡蛋。都行。农村俗话，接火炒鸡蛋。来啊！再弄一些。来，这有1个多月了吧？快2个月了。快2个月没哈了吧7月份哈，这研究9月底又。哎呀，2个月。2个月。来下沉点。下沉点。弄块猪大肠。猪大肠我的最爱嘛。不是你的最爱，是大家伙喝酒多最爱。是吧？吃个这样，垫我，早起没早吃饭。配一个吧。垫个底儿嘛，整个多好的。小鸡。花卷配炒鸡的呀，这是。我的小鸡炒不动。得看鸡的品质，得看鸡的来源从哪来的，是不是？那是好炒的。先垫点肚子。弄块煎饼卷大葱啊。行。来块煎饼，哎。那我给卷过来。不用，我自己卷。你卷，你怎么卷？有你哥。大葱、大酱、虾皮、馓子、生菜。怎么今年的一道菜？虾皮子对大葱啊，怀旧风格嘛。这比俺小时候吃那个高配狠喽。这是高配版。高配版。再弄点大酱抹一下子。好吃。来，继续啊。继续。来。这个2天喽，俺这头一杯，现在弄几天行？那机器人，在那3天。3天啊。来。行。哎呦。正好吃菜。行。今天下雨天没什么事儿，我估计你应该也没什么事儿。那你说呢？下雨天就喝酒去。对，你要不来，我得打电话找你。下回要下雨天你不来，就打电话找你。行。这小鸡炒很好看，你看可以炒炸花怪好看。鸡不弄吧，我也弄一块。这个鸡炒的吧，就是重口味麻辣。离山东的特色嘛。油盐重。有味儿。有味儿。有味儿，谁来比较好吃？符合我们这边口味。吃了这块想吃那一块吗？
大哥最近生意怎样？反正俺干了10多年生意，今年最不好干。老百姓没有钱，你关键现在卡了建筑工业没有人，你说来老百姓底下的人能干什么？除干点建筑工业，出拉力和。对，你现在有理没人给你出了，是出不了钱，没谈，来继续，两斤啊，生意都不好干，来2斤。2斤。老好吃。你没煮饭，我没煮。没有旁人啊，对，不用做家，反正。天天混的都在做家，哎呦，挺佩服两人，挺自由的。这个什么啊，也压力也很了。其实别看啊，这个很自由呀，其实压力也很大的。这个发个视频啊，哎呀，你就得带个眼盯着看播放量怎样，起没起来。有时候你如果播放量不好的话，就压力很大，真睡不着觉，大哥哎。哎呀，行行有利，行行有弊。哎，那你干什么都好干，那还不人家早多个1月份上？真的干什么都不容易，真的。这回失眠啥家来？我这专治失眠，专治建筑人。半夜找你哈一下啊。行，那完还对俩没事弄上阳台顶，风餐露宿。老弟啊，来，投啊，投了。快，下有点深嘛。其实没事，喝早酒解解乏也很好。一种解压的方式。胖子牛啊。你自己要从人家讲嘛。自己要学会调节生活。如今这社会发展快，节奏快，这目前来讲，再也不出现80年代那种生活。像我们玩网络，应该也就马上也就给那个时代所淘汰了，跟不上了，马上就跟不上了。跟不上那继续学习进化。那人家年轻人这回有什么？年轻人没有负担啊，吃老的哈老的，创业是老的，没结婚。现在上面光有老的扶持他没有下边没有小的给他养，他怕什么？扔头仓尽管闯，不但人就闯成功。你像俺跟你这些什么，不敢动。对，我说你相信，说人家就跟电视上讲，上个8岁老母下岁要3岁再吃奶一样，你不敢动。对。所以说呢，对俩呢，没事呢，该干啥还干啥，偶尔哈早走小聚一下，就很好。放松一下，放松一下，调节，自己给自己解解压。慢着，也就2个吧。是你看你，说聊一点喽。做生意这个也很不容易。来，点个酒。啊，很糊了。很糊了。3气吧。4气啊。4气，这边有小半斤。啊，行，4气。一壶就1两，还真成4气。4气。等视频弄杯啤酒盖顶就算。盖一下子。行，来，4气啊。下个1/4。得找吃凉凉，你那卡吃凉，你来不来吧？烟就是吃。哎呀，真刺。人家说买哈要学会享受。吃菜啊，枣子好吃啊。弄个小鸡。对。怎么着？第2气，还剩3气。还剩3气。来。啊，说，这个到嘴里以后的啊，慢慢咽，我好怕一口咽下去呛着。油圆圆的，油圆圆，慢慢香。这人家你没看网友评论吗？啊，都问我说你到底多能哈？我说那吃饭时候哈透支，他说一到家一睡一下午睡。不过大哥不得不承认，这2年酒量有点提升。这有待于你，多数是你的功劳。练起来了，练去。说明酒量练还是能见好点。不都老百姓都讲嘛，10练9熟嘛。10练9熟。胡闹蛮2帮吃它。对。那我吃1开一个。这一个好1两，半斤吧。红枣馒头。那是我俺回来拿，俺差不多。俺回来。对，咱喝酒。人家说沙广是连岗特色，到底真假？连岗这边生产的，别的地方也有。连岗该鱼这岗这边是最多的。很喜欢。这个鱼当年生当年死，就1年哦。就1年啊，当年生当年死啊。你看那现在你说的不太大，这个沙广鱼就这么大。
人家这个红枣馒头做的确实好哈。啊，好吃吧？对，说好带2个就回去想还有饭吃。不知道人家怎么做的。你问问不行吗？来啊！来啊，还剩几气儿嘞2气儿， ？2气儿啊！还不管你烧米多哈啊。反正最后1气儿一块儿干。对。啊，下身在前面。今天说，吃口菜，吃菜。人家说哈酒啊，大口入腹，小口慢咽，咽蜜着慢慢品尝。啊，那不管他哪一套，我要炒一下罐子才得了。灌肚里就灌肚里了，罐头里就进去就进去了，反正。吃点砂锅。这个也都是小砂锅，烧再长一条。跟米粉锅似的哈。这个鱼头子腮帮上有肉。有点爱聊聊了。最后一些啊，最后一下呗。头子把啤酒酒给倒了，还那么一啤酒干干净净。行，行，来头。哎呦，舒坦。舒坦不？你天天自己努了1斤，就能让我陪你一下， 2人弄哈一下子。努力一下。到来，走。走，剩下估计也就1口酒了。咦，也就1口酒。一人一个猴头酒啊，非常的哇塞。大哥哈这个酒还行吧？很好，这家叫85来了，中秋佳节必备佳品嘛。走亲逛友，我走到这儿都带这个，很好，很合适。我今年也带，必须的，必须的。来，对了，投了，再回去投，就1气儿酒。一酒。哎呀，哎呀，正好，正好，今头上那天对俩弄了1斤啊，盖一下顶。盖下顶啊。那边青岛盖顶啊。反正也能盖一下子，是，盖一下顶啊，这得背。还要摘一下子啊。行吧，要不然混合味比较重。啊，我一般都不摘，摘一下那更好。咱这有拼有不拼，你哈拼还不拼，也100啊。混合掺一下子。来，哎，那3个你来，给3个你来，一样的，一样，没不好意思，一样的。一样，一半冰一半不冰啊。一样，哎呦，哟，不能浪费。哎呀，简直来不能浪费，来，温汤，温汤。啊，温柔老狗哈，对，混合交叉感染一下子。我跟你说，哈啤酒带小母子。啊，你这学会这个了？对，喝完酒再说。来，来，投一个，投啊！投。很好。一场秋雨一场寒，慢慢凉了。买了，人家咱说来说，春困秋乏夏无力，冬天睡觉，一年四季躺平嘛。这古语都这样说啊。为什么年轻人现在都躺平？躺平还是不行，还是得继续奋斗。这帮古语理解透啊！继续啊，来你3个你倒，一样。一样。真的，这对俩都好，哥俩好啊！必须的。这胸杯子真大，这小妹真的，这一个最近小半斤啊！一个3.5斤，在那些凉快着呢。来啊！白酒喝多有点燥的慌。啊，舌头压压，溜溜缝，溜溜缝，来，溜溜缝，来。哎呀，真好！这下雨天喝上酒还了得啊！对，那以后下雨就来啊，行，不下雨我就上你那。可以，没事常做，估计也就最后一个了吧？最后一个，最后一个。最后一个。看这我赚这便宜了，一样，他的也是的，正好，正好。盖一下顶真好啊！今天就这样呗，就这样呗，没事再聚。没事再聚，对，常来常往的。没事，常来常往。这得摸一走2个我看不着人。行，是的。等下次不行上俺家去，弄个家宴招待一下，简简单单的，行吧？不是说叫招待，得自己走家了，就跟上家不跟走家一样吗？是，自己家一样。对嘛，对。对，来，投头就这样了啊！投对了。
哎呀，完美，完美！下雨天喝小酒还了得。非常棒。